出租车广播里播放着乘客被害的新闻，司机突然古怪地看了我一眼。美女，你觉得我像凶手吗？我一下子愣住了，脑袋里回想起刚才新闻里说的近日出租车司机杀害女性乘客的案例接连发生。据警方调查，嫌疑人常出现在机场附近，并喜欢在雨夜进行作案。窗外的雨穿过黑漆漆的夜，正噼里啪啦地砸在车窗上。我有些害怕，嘴上干巴巴地说着：“怎么可能？您如果是凶手，就不会这样问我了。”心里却警惕起来。现在车上只有我一名乘客，如果他是凶手，那我的处境岂不是变得很危险？你别紧张。司机哈哈笑了起来。我是看你太紧绷了，就想缓和一下气氛，可不是新闻里说的那个变态。我配合着讪讪地笑了笑。窗外愈来愈烈的雨势好像要把一切吞噬，包括我坐的这辆出租。我心里莫名不安，如果他在这个地方对我下手，可能我喊破喉咙也没有用。等回过神时，车子已经开出了快1公里，突然发现司机没开计价器。在我提醒他后，他才手忙脚乱地摸索了半天打开。总之业务看起来极其不熟练，本就敏感的我觉得有些不对劲。一个靠开出租挣钱的人，怎么会不知道打表呢？司机顿了顿，有些欲盖弥彰地解释：“我第一次开出租，还不咋熟练，姑娘你可别介意。”不知是不是心理原因，我感觉他在紧张，像是生怕我误会似的。我心里警惕，但还是客气地回了句：“没事。”咚咚咚，后备箱里突然传来沉闷的撞击声，把我吓了一跳。什么声音？司机脸色一变，笑容有些牵强地说：“是我刚买的几条活鱼，想带回家吃新鲜的。”活鱼会撞出这样有频率的声音吗？我不怎么相信，甚至觉得司机在撒谎。想到这里，我不敢再往深了分析，只希望一切都是自己想多了。恰好闺蜜打来电话，我故意说给司机听：“亲爱的，我已经坐上车了，大概1小时后到家，你记得去小区门口接我。”说完，我偷偷看了眼司机的反应，当发现他似乎一直在盯着我时，我整个人都不好了。闺蜜还在电话里咋咋呼呼：“什么亲爱的，酱汁你交男朋友了？”她从小嗓门就大，我担心司机会听到，故作镇定地笑了笑：“好，你知道就行了，那我先挂了。”不理会他在那边的追问，我紧张地挂了电话。直觉告诉我，司机还在盯着我，可我却没了和他对视的勇气。那种感觉就像被隐藏在暗处的毒蛇盯上，随时都能扑向我。我低着头给闺蜜发消息，说明我这边的情况。这时司机诡异地笑了笑，他问我：“姑娘，你是和男朋友一起住啊？”我后背一僵，点了点头：“是啊，他警校毕业的，我们一起住的话，家里人也放心。”什么男朋友，什么警校毕业，都是我编的。我故意这样说，是为了警告司机，哪怕他真的是坏人，碍于我男朋友的身份，应该也不敢轻易伤害我。原本我以为自己这样说完，会从司机脸上看到可疑的表情，谁知他竟然感慨起来：“我也有个女儿，马上就要高考了，不过那丫头从小叛逆，也不好好读书，非要上什么艺术学校。我不同意，她就成天哭闹，搞得我和她妈头都大了，只能答应她。她现在每天都要在2个城市来回跑，比我这个当爹的都忙，打电话也不接。”司机说着叹了声气，又透过后视镜看了我一眼，小小的后视镜映出他那双黑漆漆的眼睛，莫名让人害怕。他笑着和我说：“姑娘，你在家一定很听话懂事吧？如果你是我闺女多好，我恐怕做梦都能笑出来。”这时我看见他的手在往下半身摸索着什么，摸索什么？是要害我的凶器还是？我整颗心都提了起来，手不由自主地握紧了手机。谁家父母能不爱自己的孩子？就算再不好，那也是父母心里的宝啊。师傅，你一定很爱你女儿吧？司机的手一顿，忽然回头看了我一眼，他语气诡异地说：“当然，没有哪个父母不爱自己的孩子。”接着他那只摸索着下半身的手拿着个什么东西朝我伸了过来，那是张一寸证件照。照片里的姑娘化着淡妆，长相清纯，笑容充满生气活力。司机说：“这就是我闺女，漂亮吧？”是很漂亮，可我却没心情欣赏，只觉得害怕。因为从上车后，我一直没有看到司机的长相，直到这一刻，他转过头，我才突然看清那张脸和出租车电子屏幕上的证件照完全不一样。我怀疑眼前的男人根本不是出租车司机，而是个变态连环杀手，因为他的脸和电子屏证件照完全不一样。我装作肚子疼，想找个理由让他停车，可前面的男人却说：“这地方偏僻，没有洗手间，忍一下吧，一会就到了。”司机一边说着，一边从后视镜里看着我。我尝试偷偷打开车门，却发现车门被锁上了。一种不好的预感从我脑海里冒了出来。我装作疼痛男人，捂住肚子卖力表演：“师傅，你让我下去吧，我真的很急。”可谁知司机沉默地盯了我一会儿，突然问：“你是不是不想坐我的车窗不舒服？”那一刻我心头一震，为了稳妥起见，我必须先克服自己的恐惧，稳住他。师傅，你想多了，我是真的不舒服。既然附近没有公厕，那就赶紧开车吧，等路上遇到了再说。司机死死盯着我看了几秒，
应该是在判断我说的真假。车子又走了几公里，不仅没有看见公用卫生间，连过路的车和人也没有。而我的手机也因为电量过低即将关机，距离我家还有大半的路程，大约需要40分钟。看着黑掉的手机屏幕，我只能找司机借充电器。司机倒是没有什么大反应，一只手开始缓缓伸向置物盒。当他拉开的瞬间，我竟看到一团杂物掉了出来，有破掉的丝袜以及各种女性用品。除此之外，还有2个不同女人的身份证混在物品中掉了出来，上面还粘着暗红色的污迹。砰的一声，司机迅速慌乱地关上了置物盒。姑娘，你别多想啊，司机绝对有问题，他一定就是新闻里杀害女乘客的变态凶手。这时司机的电话响了，他缓缓掏出一部白色的手机，那手机是受年轻人追捧的品牌，但很明显不像是司机的东西。电话一遍遍地打进白色手机，司机却一遍遍地挂断。最后烦了，他直接关机，将手机丢在副驾上。就在这时，他将方向盘打个转，说：前边那条路正在施工，不好走，我们走小路吧。我内心的恐惧几乎达到了顶点。停车，停车！我没办法再假装镇定，因为我已经确定司机就是有问题。姑娘，你别怕，我是不会伤害你的。后备箱里忽然传来沉闷的撞击声，咚咚咚，一下接一下。我的脸上早已没了血色。后备箱里装的是什么？司机目光熠熠说：是我刚买的狗，本来想杀了吃的，但不想把车里弄得脏兮兮，就打了麻药。这会儿估计是麻药劲儿过了。刚才还说是活鱼呢，怎么又变成狗了？我当然不信。同时我心里有了一个可怕的猜测，后备箱里装着的恐怕是人，而且还有可能是个女人。就在这时，车子出问题停了下来，不知是玻璃碎片还是钉子扎破了轮胎。司机喘着粗气，阴沉地看着我：你老实坐在车上，不要乱跑，否则我可不能保证你的安全。他在威胁我。接着他直接下了车。跑不跑？跑的话，外面大雨瓢泼，我不知道这是哪里，可是不跑，独自面对变态司机，活下来的几率恐怕为0。我在沉闷的车厢里越来越焦躁害怕。咚咚咚，那个沉闷的撞击声再次传来，后备箱里还藏着个女人。我没法下车开后备箱，只能扳倒后备箱和女人取得联系。可我万万没想到，当我把椅背搬下来时，看到的却是一个被五花大绑的年轻男人。他的嘴被胶带封住，浑身都是伤，那双眼睛焦急地看着我，向我求救。我愣住了。你是谁？司机不是新闻里杀害女乘客的变态吗？为什么会把一个年轻英俊的男人绑在后备箱？等等，这张脸好像在哪里见过，他是刚刚出租车电子屏证件照上的人。然而就在这时，外面的司机回来了。